第二次中风的时候，我看他们给他做语言治疗的时候，他的舌头是，不是掉在里面，就是吐在外面，他的舌头是不怎么动的。嗯，他的舌根其实还有功能，然后他的舌前半段就比较动作没有那么复杂，而且还是有一些些动作，但他声不长，然后他的舌根，如果弄到舌根，反应就比较大。反应大是好的意思吗？代表他的那个神经反应啊、知觉啊，然后肌肉动作啊的功能，肌肉动作的，就是那些动作都还有在，都有保留住。嗯嗯。对。然后在前面。嗯。不错，一直按，很棒，对，嘴巴动一动，嘴巴动一动，好，休息。